于我而言，活着本就没有什么意思，死了也并不觉得有什么可惜。反正本就无人在意。但他用1天的时间，教会了我怎样去快乐，去痛苦。我不会再让你受伤，以后别再说你不痛了。 我会带你走，往后的每个4辰节，你都能看到璀璨的烟花。等你睁开眼睛之后，一切都会好的。是他让我明白了生死的意义。大哥哥，穆玄灵。 长老还有何吩咐啊？你入门匆忙，我忘了告诉你，雍雪城的新弟子，除了清明、中秋、除夕能休沐以外，每日需卯时晨起休息，直到晌午，午后根据指派做出一些诸如清洁、打扫、耕种、值守之类的活计。今日，轮到你打扫了。能用法术打扫吗？ 这个时候，长老应该说不行，然后我说弟子开玩笑的。那请问长老，弟子今天打扫哪里啊？你看起来有点烦躁，做了城主之后，是不是要操心的事儿更多了？这是我的。就这么渴？我今天扫了13处院子，外加1处茅厕。幸好，最后1处是你这里。那你为什么要先去打扫茅厕，再来我这里？这不是要完成苍长老吩咐的任务，又想跟你多待一会儿吗？我本来以为我是特别的，至少能给你打下手，没想到。 一视同仁而已。你确定你对我能一视同仁？你洗手了吗？骗你的，我堂堂暗域圣女，不到万不得已，怎么可能去扫茅厕？南庄主住明雪阁，你住吹雪楼，属你俩风呀。就连这院子里的树，你这里怎么会有玄灵树？此树只在暗域生长，种子也只有暗域才有。你以前去过暗域啊？当然没去过。听长老说，这棵树很多年前就在这里生根了，我也不知道它为什么会长在这里。原来它叫玄灵，是你的名字。嗯。可惜，这树在人界是不会开花的。真想让你看看那花，特别漂亮。想来他确实一时无法适应雍雪城的生活，是我疏于安排了。我想，既然此树离开暗域也能生长，你在雍雪城也一定能找到属于你的位置。跟我来。先登堂，后入室。
然后，谢谢真，我来了。你这柄剑，喜欢吗？你这样问，我敢说不喜欢吗？昨日在剑中，见你还没有佩剑，在雍雪城休息，剑很重要。若是这柄不喜欢，看看有没有喜欢的。这些剑都和你一样，太刚直了，我很感动，但都不适合我。跟我来。去哪儿？剑种。这里的每一把佩剑，都曾是雍雪城前辈和弟子的佩剑。他们曾像友人一样追随剑修一生，最终留在剑中，如同一座座丰碑。雍雪城新入门的弟子，可以在其中挑选一把，作为自己的佩剑。所以，他们的前主人都已经承上启下，继往开来嘛，我懂。雍雪城弟子不能无剑，方才的你不喜欢，便在这里挑选一把吧。你经常带人来选剑吗？你是第一个。这么多剑，我怎么知道该选哪一把？你可以去感受剑的气息，选出与你连结最深的那一把。我的第一把剑，我叫它什么好呢？就叫第一剑吧。你与苍长老说，身体抱恙，无法迎宾。心病也是病，让我去迎接仙盟之人，我心里不爽。难道不是抱恙吗？有些道理哦。那姑娘来此观看是为了知己知彼，百战不殆吗？到现在还这么提防啊？灵体魔宫，我可不敢指望他们会对我有什么恻隐之心。你呢？怎么不去正气厅？
我并非仙盟中人，不去凑热闹了。来了。恭迎玄天门法剑尊者、一念尊者，请。听闻玄天门崇尚苦修，心智坚定，修习的心诀能驱除心魔，专克暗阻。你说，他们会发现我体内的魔气吗？姑娘的身上有我的灵墨符文，寻常情况下是不会被发现的。那不寻常的情况呢？那便要看姑娘的命大不大了。不过比起玄天门，我更不想见他。恭迎镜花宫素公主，请。事实证明，冤家总是路窄。当年在明月山庄，你与高修士有过节。不好了！丧气大军西装，快跑啊！快把大小姐身上的衣服和她的换了。大小姐千金之躯，你能替她去死，甚至贱奴此生最大的荣光。一些恶主与贱奴的旧事罢了。南公子光风霁月，纤尘不染，不必听这种阿杂之事。当年一面，我也窥见些许。莫姑娘从前的日子太苦。哎，打住，不用可怜我，不需要。我并未要可怜莫姑娘，打不死就站起来，站着夺回一切。这世间道理本该如此。苍长老，何岛主，上次灵居岛一别，何岛主风采依旧啊。嘿呀，苍长老，别来无恙啊！请。灵居岛岛主何羡我，瞧着倒是个潇洒自在之人。听说他爱收养灵兽，那他和素宁真见了，不得吵起来？确切来说，已是水火不容。那感情好，素宁真那人看着就生厌，是得有人制止他。这碧霄宫的浮云空舟，还真是一艘比一艘富丽啊！副公主段长老，大驾光临，蓬荜生辉啊！请。你说这傅渊庭和段萧荣夫妻俩，上哪儿找的这么赚钱的门道？这边请。你看那个，从头到脚身上穿着，无一不是天阶法器、天才地宝。这样一个人走在路上，大概人人都想上去抢他吧？她便是碧霄宫少公主傅兰生。哎，娘。我去玩了。去吧。她还有一个天下第一的称号。南旭，傅少公主，我听说你也来了雍雪城，所以就跟着一起来了。你旁边这位美人，倒是面生啊。哦，雍雪城新入门的弟子穆玄灵，这位是傅少公主。穆姑娘好。我方才还以为是高秀士呢。你说的高修士，该不会是传闻中的仙盟第一美人镜花宫高秋明啊？很难想象，她竟然比姑娘还美。都美，风格不同。你该不会是个修士吧？是啊，看不出来吗？我是金丹境了。姑娘要是遇到什么麻烦，大可以找我帮忙。南虚月的朋友，就是我的朋友吗？
初次见面，没准备什么礼物。这些呢，都是我前些日子搜罗来的法器，都是适合女子用的，你看喜不喜欢？这些可都是天阶法器啊！这有什么啊？我家多了去了。碧霄宫呢，富甲天下，富少公主可是天下第一有钱人。既然她执意要送给你，收下吧。收下。爹，什么声音啊？爹，什么声音啊？我的灵兽。什么灵兽的叫声？是爹啊！你是我爹吗？你出来，你让他出来。出来吧。你是我爹吗？他爹走丢了。我觉得啊，我是个人这件事，应该挺明显的。娘亲说爹爹是世间最有钱的修士。可我的钱也是爹娘给的。这么说来，世上最有钱的修士，该是我爹。哥哥，叫我哥哥的人多了，数你这声最好听。来，哥哥送你一些见面礼，这些都是适合灵族用的。你怎么会有灵族用的法器？我家可有3000灵族。你家有3000灵奴？不，他们对我来说都是很好的朋友，我们经常一起玩。小东西，你爹爹叫什么名字啊？我回去帮你打听打听。傅苍离。傅苍离，这个名字的确像我们碧霄宫的人，我会留意的。那我先走了，2位、3位，告辞，不送。我知道了，你刚才是想说他就是天下第一冤大头，对吧？看来，这位就是传闻中的高修士了。果然容貌绮丽，风姿优雅，比这穆姑娘亦相去不远。还如此文静端庄，与谢少城主的确很相配。这人老看我做什么？见到美人也不用这么夸张。罢了，出门在外，代表镜花宫，不与他计较。果然典雅，当真是有少城主夫人之气质。此人不是法相，以他的力量，
根本杀不了父亲。看来真正的凶手还在背后。不愧是谢雪辰，即使剑未出鞘，灵力不足往日4成，亦非寻常修者可及。 大半夜的，你们也太激烈了吧，床都塌了。你朋友啊，看着真可怕。不必追了，让他回去通风报信。 这是你和南虚月的计划，示弱以诱敌，真是卑鄙呀！唉，你们实在应该也让我参与参与。你就算了吧，这等卑劣之事，你未免太擅长了些。回到这雍雪城，在自己家里还要被人搞袭击，怎么样？刚才幸亏我来得及时吧？雍雪城谕令还没到手。 他们眼下是不会杀我的，只不过来试探我灵力恢复了多少罢了。那还是我多管闲事了。若我方才不来，这场刺杀戏，你打算怎么收场啊？按计划，我会受伤，然后拼命发出求援信号，待长老和弟子赶来将他击退。又是这种不要命的打法。我送你的剑呢？不是说要做普通人？ 怎么还带着摇头？谢城主，我的剑法糟糕得很，要是我带着剑来救你，只怕那歹人笑也要笑死了。还有，你这事后清算未免来得也太快了吧？那我该谢谢你。谢完可以清算了吧？大晚上的跑我那儿去做什么？在骗人这方面。 你的进步是不是有点太快了？虽然城主事务繁忙，连教导弟子习剑的时间都没有，但身为雍雪城弟子，保护城主义不容辞，何须多疑啊？你别再这么看着我了。 你心里有鬼。你说对了，我想做的坏事儿可多着呢。不过今晚，我只是突然想来见见你，谢雪辰。 一日不见，我想你了。谢城主，我好看吗？色相皆虚妄，百年亦苦苦。 想必在你眼里，人与人之间只有善恶和强弱的区别。你知道在我眼里，人与人之间有什么区别吗？除了谢雪辰。 都是其他人。大胆穆玄灵，
大半夜不在寝楼待着，却溜出来，还打扰到城主。你如此胡闹，还影响到城主与其他同门休息，更会带坏风气。你可知罪？知，弟子这就回去思过。哎，城主，你的床太容易坏了啊，下次还是换一张结实的吧。你放肆！穆玄良，你，城主，雪晨，你与他，力道稍大些就扛不住，确实该换一张结实的。时候不早了，长老歇息吧。道长师兄，宗门不幸，用血蒙尘，是我监管不力，是我的罪过。尊上，你觉得人界如何？这人界好似与暗域无异，心魔之盛，与我等暗族相比，有过之而无不及。连你都能察觉，为何他却看不清？尊上说的可是圣女？他花费了太多的心思在人族身上。小仙阁传信，谢雪晨灵力尚未恢复，你去雍雪城夺取混沌珠，交到本尊的手上。若遇阻碍之人，杀。是。南公子这是在和谁纸砚传情啊？是哪家的小娘子啊？风瑶若是知道有人称她为小娘子，怕是会不悦啊。我让风瑶去查了九仙阁的情况，镜花宫之乱后，他们便彻底销声匿迹了。不奇怪，不过他们曾在人界走动，收拢了不少人族和灵族，看来应该会有人注意到他们。不错。风瑶在碧霄宫附近的城镇寻到了一个灵族，他自称见过九仙阁的人，说为首的是一个约莫20多岁的青年男子，风度仪态甚佳；另一个则黑金蒙面，不过听声音也能听出是一个青年男子。他称呼为首的人为阁主。黑金蒙面，就说明他不想让人知道他的真实身份。那为什么九仙阁主反而敢以真面目示人呢？或许是有恃无恐吧。九仙阁经营了那么多年，想要彻底铲除，怕不是易事啊。九仙阁还未除，算算时间，桑琪也该出关了。下一步，他会怎么做呢？暗族气息。想不到仙盟之中，痴念者竟如此之多，甚好。这具身躯太废物，是时候再另选一具更好的傀儡了。姐姐，怎么了，阿宝？有可怕的东西在附近，就像那天在南公子家一样。暗族在哪个方向？东南。你帮我看着阿宝，他胆子小，
见到暗族恐怕会被吓得打裂，我去看看。哎，你一个人吗？足够了。想必你们也已经感应到了，我去见谢城主。玄心，你带弟子们布阵，务必要找出暗族，将其除去。是。多日不见，圣女的杀心还是这么重。我倒是哪个不知天高地厚的，原来是你呀，师爷。这么些年争来斗去的，你也不是第一次被我杀了，习惯就好。尊上命我给圣女带句话：好人演久了，就真忘了自己是谁吗？圣女带着尊上的任务而来，却迟迟没有行动，尊上不得不怀疑你别有用心呐。师父既然将一切都告诉了你，那你就应该知道，我自有我的计划。我做事最讨厌别人指手画脚，师父不行，你更没资格。住手！你果然不是什么好东西，竟敢滥杀无辜！修士，求您救救我！我发现了他的魔功，他要杀我灭口！高秋明，你是不是傻？他被暗族附身了。幽雪城有防护结界，暗族怎么可能进得来？滚开！我当初就不该替你隐瞒。灵族魔修果然没有好东西。高秋明，仙盟蠢货众多，你属其中卡住。你要干什么？高秋明，今日我就新仇旧账一起算。严重，难道真有暗族入侵？那我方才岂不是错怪他了？手段别记账。玄天门严重，看来只要修行了魔功，就逃不过玄天门严重。我赢了。你杀了你的同族，踩着他们的尸身血海，来到了这个位置。他们不死，我就会死。既然只有一个人能活，那只能是我。
错，很精彩。我的好徒儿，告诉我，拼死活下来，你想要什么？我要复仇。他们杀了这个世上唯一对我好、给过我温暖的人。我要力量，足以向邪魔复仇的力量。我要复仇。记住，越痛苦，你就会越强大。你赢了，从今日起，你便不只是我的徒儿，更是暗域的圣女。穆玄灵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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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谢学成，我疼。我知道，别说话了。高秋明，你又不是故意的，你内疚什么呀？对，他本将心向明月，奈何明月照沟渠。高修士与谢城主有婚约，如今看来，谢城主却与穆姑娘纠缠。造孽！高修士。听闻城中出现了暗族，我特来帮忙。高修士，可还好？眼见心上人移情别恋，怎么可能好？弗兰生，你问什么废话？难不成他看到我错报暗族的事了？这也太丢脸了，一定不能让他说出去。多谢傅修士关心，刚刚的事情我也没有想到会如此，还请傅修士不要外传。被未婚夫背叛这种事，他自然不想让别人知道。没事，你放心，我这人最能保守秘密了。只是这事儿吧，得谢城主和穆姑娘之间也收敛收敛。他的意思是让我想办法堵住穆玄灵和谢雪晨的嘴。啊，傅修士的意思我明白了，多谢提点。明白就好。遇上这种事儿，不哭不闹。真是个坚强的姑娘。逃走了。不对，若有此力量，早就应该破困离开，不会被炎灵困住多时。看来是有人救走的。
我灵窍破损，修不了灵力。不仅修炼不了灵力，连灵力也无法吸收吗？原来真的很疼，魔宫带给你的痛，你到底忍受了多少年，多少回？将炎咒的伤害转移到自己身上。谢雪神，我给你这手环，可不是让你这么用的。我有玉阙宫护体，恢复得快，但他受不了。你竟然也有舍不得一个人疼的时候。你待他究竟怎么想？是我带他来雍雪城，让他成为雍雪城的弟子，便该负责到底。是该负责，还是想负责？替我照顾好他。他会更希望是你留在这儿。但我不能只为他留在这里。爱上这样一个人，不累吗？师兄，这玉阙功虽有快速疗愈之效，可炎咒的伤非同小可，疼痛也都是实打实的。师兄你为什么要替穆玄灵受下这些伤？你这几天盯着他，觉得他如何？性子乖张，不守规矩，这时过马上就要季满了。我认为他不适合做雍雪城的弟子。记过本。师兄，你这是……我让你盯着他，不是为了记录这些。观人须观心。可他是灵族，没什么不同。或许从他开始，今后的仙盟会有越来越多的灵族同门。人灵矛盾1000年了，师兄想做的事，恐怕没那么容易。但人有可能，不是吗？
是。暗族入侵逃窜无踪，下令全城搜索，不要放过任何一个地方。是。这是谢雪晨的房间。穆玄灵，谢雪晨，我疼。我知道，所以我没看错，原来真的是他抱我回来的。原来要死上一回，才能有这种待遇啊！穆姑娘，这是在做什么？是你啊。谢雪晨呢？他去哪了？暗族入侵，身为雍雪城城主，自然要料理公事，是他让我来照顾你的。还以为他不在，你会不高兴呢。我有什么好不高兴的？我也没觉得他应该守着我呀。阿宝呢？送回寝炉了，我怕他吓破胆，用了乐息咒，他睡过去了。早就跟他说了，此路凶险，让他别跟着我，非不听。多谢你了。这玄天门炎咒也没什么了不起，身上这么快就不疼了。你不疼，是因为有人替你疼。雪晨已经将你所有的伤口转移到了自己的身上。我自己的伤，我自己扛就是，谁要他替了？我找他去。伤口虽然愈合了，可炎咒仍伤及你的内力，还需好好休养。况且，即便你现在去找他，也改变不了任何。欠他的还没还清，又添了一笔新账。他怕不是故意的吧？罢了，慢慢还就是了。有来有往，没准就是一辈子。情之一字，果真如此之重，能使你背逆，趋利避害之天性。于我而言，活着本就没有什么意思，死了也并不觉得有什么可惜。反正本就无人在意。但他用1天的时间，教会了我怎样去快乐，去痛苦。我不会再让你受伤，以后别再说你不痛了。我会带你走，往后的每个司辰节，你都能看到璀璨的烟花。等你睁开眼睛之后，一切都会好的。是他让我明白了生死的意义。大哥哥，虽只1日光阴，却足够支撑我在暗域度过10年。不见天日，痛不欲生的日子。
若你为的是那一日，可如今10年已过，他也不再记得。你当真分得清，你在意的是那一日的他，还是眼前的他？是恩情，还是爱意？为什么要分清呢？反正都是谢雪晨，这便够了。就如你视我为故人，为的不也是曾经那一日吗？为一人生，为一人死，还真是令人羡慕啊！可惜这次没能将那暗族除去。玄信赶到的时候，他已消失无踪。也许，是有人把他救走了。倒也未必，也许是那暗族及时附身了他人，才躲过了炎咒。那暗族想要躲过炎咒追索，必须藏到修为高深者的心魔深处。外合，尊者可有办法将那暗族查出？倒是有个办法。暗族靠心魔附身，玄天门亦有法门可观道心。我们或许可以一一查验，找出生了心魔的修者。此事不妨交给玄信吧。他自幼道心通明，颇为敏锐。那此事就有劳玄信师弟了。一一查验，恐怕会打草惊蛇。我会以暗族入侵、提前推举盟主为由，请各派于正西厅议决。届时，就有劳玄信师弟在暗中以道法观心，查出有心魔者。那便如此安排。掌门，弟子还想与谢城主商讨一下查验之事。师弟有话想说。是，谢城主。之前那暗族被炎咒所致，待我寻去时，他却没了踪迹。方才掌门提及此事，谢城主神色有异，不知此事是否与你有关？师弟方才为何不问？既然城主不想让掌门知道，那我自当先问清缘由才是。此事的确与我有关。我救走了一个灵族，他曾修习魔功，故被炎咒所伤。但他并不是我们要找的那个暗族。原来如此。那谢城主是否信任他？是，我相信他。既然这样，
玄心知道了。师弟不打算除魔，这倒与玄天门其他修者有所不同。仙官善恶罢了。师弟通透。这个房间冷冰冰的，跟他这个人一样。不如我来给你添点惊喜。这样才好看嘛！等谢雪晨回来，应该会吓一跳吧。灵儿，灵儿，灵儿，暗域？怎么可能？我明明在雍雪城。幻境罢了，不必惊讶。师父，师父，你在暗域，我在雍雪城，你是如何遥隔万里，又避开雍雪城结界，将我拉入幻境的？你素来行事跳脱，爱捣乱。为师为不时之需，便在你的心上种下了一种咒。此咒有个很好听的名字，叫做灵犀。心有灵犀一点通，将你召入幻境，又有何难？所以，师父是趁我不知道的时候，在我身上动了手脚。师父，你我师徒之间还能不能有点信任了？为师认为，信任的前提是你足以令我相信。当日你提出的计划，为师可是字字记得清楚。对于一个不惧死的人，关再久也没有用。师父，不如试试我的方法，救下他，跟着他，亲近他，哄他放下戒备，趁机夺取混沌珠，毁掉仙盟。半日芳华，拿去。现如今，你又兑现了什么？救下他，跟着他，亲近他，哄他放下戒备，不都已经做到了吗？哎呀，你这种避重就轻的话术，就莫要用在为师身上了。你现在花在谢雪晨身上的时间可太多了，多到令我怀疑，你是不是不要师父了？怎么会呢？师父于仙盟刀下救我，传我魔功，给我力量，许我在暗域作威作福，我怎么会不要师父呢？好啊，那你便证明给我看。师父想要我如何证明？混沌珠拿回来，然后杀了谢雪晨。看到你这副表情，师父很是伤心啊。或许我该提醒你一件事：
你修炼的魔功很霸道，必须每个月在暗域用魔气淬体强身一次，中途不能停止，否则就会遭到魔功的反噬。你灵窍破损，根本扛不住，最后会爆体而亡的。难怪师傅当初这么轻易就同意了我的计划，原来是留有后手。底牌就是我的命。怎么？为了那个谢雪晨的命，自己的命不要了？怎么可能？灵族寿命1000年，花花世界，男人万千，我怎么可能为了区区一个谢雪晨去死？不过和他玩玩罢了。师傅放心，我一定会完成任务，夺回混沌珠，杀了谢雪晨。好，师傅等着看。但我一个人着实也不好下手。师傅，赤影和朽仙阁的人是不是都在雍雪城啊？他们在哪儿？让他们帮帮我。你是想让他们帮你，还是想将他们一网打尽呢？师傅若不信我，不如将我的命拿去算了。哎，莫生气。你我师徒10年，只要你完成任务，就什么都不会变。记住，我们生于黑暗，莫要妄想触及光明。这个道理，师父20年前以一臂为代价才换得明白。灵儿，师父也希望你能懂得。去吧，完成任务，师父在家等你。戏眼8分亦是假，那就眼足10分啊。半日芳华，拿去。戏眼10分，自然是连你也骗了。师傅，还要多谢你把他抓回来，我才能知道，原来他还活着。10年未见，暗域重逢。你好啊，大哥哥。这就是雍雪城少宗主谢雪晨啊。少宗主这番容貌，可谓世间无几，令人过目难忘。我们曾在哪里见过吗？可惜这回依然不是一个好的开始，但没关系，这一次换我来保护你。原来一切都是我的痴心妄想。之间照出你的脸，若心中的泪无人发现，可否还不知疲倦？因心有所念，痴情人不必问长路多远。为爱身披风雪，穿越流年，不负遇见。傅学龄，我给你带了。
他走了，是我回来的太晚了吗？他在不在里面啊？穆玄灵，我是来给你道歉的。不行啊，抱歉这么嚣张是会被打的。玄灵啊，今日暗族之事是我误会了你，害你受伤了，对不起。哎呀，也不行，穆玄灵那么嚣张的一个人，他要是看我这样服软，一定会笑话我的。穆玄灵，今日之事呢，我是让你抓到了把柄，但你别忘了，你也有把柄在我手上。今日之事你不说出去，我也不会说出去的，如何？你说呢？你怎么才回来？我在这里等了你很久的。哎，你怎么不问我为何等了你那么久？我现在心情很不好，很想找人发泄。你再不走，我杀了你！你怎么这样，穆玄灵？我是过来跟你道歉的。今日暗族之事，是我误会了你。喏，这个是我最喜欢的法器，它是可以唤出美梦来的，送给你了。还有这个，你的剑我也给你捡回来了。今日之事你就翻篇吧，千万别说出去。原来是怕我把你错帮暗族的事儿说出去丢面子。什么道歉？为的还不是你自己啊！穆玄灵，我告诉你，你是有把柄在我手上的。你信不信我把你灵族魔修的事情说出去？说，现在就说，马上就说。你疯了？你不要命了？早点了结也好。你说完没有？说完走吧，别杵在这儿碍眼。穆玄灵，我只是担心你。姐姐，那个坏女人在门口等了1个时辰，嘴里一直念念有词，在练习怎么跟你道歉呢，看着真让人解气。姐姐，你怎么了？阿宝，如果有一天我死了，你跟傅兰生去碧霄宫好不好？姐姐怎么会死？你是不是被今天那个暗族伤到了？我现在去给你找灵药。没有，我说笑的。这不是想着碧霄宫姓傅，说不定你爹真在那儿。爹要找，但姐姐也不能死，不能死啊！阿宝，灵族寿数漫长，但终会有死的那一日。我们小阿宝也要学会分离啊！哼，那还要好多好多年呢。现在不讲这些，不吉利。好，折腾一天了，累死我了，睡吧。不能讲死，累坏我了。嘿嘿嘿，睡吧。好。今天的月亮又不圆，你出来看什么？什么时候过来的？月亮升起来的时候。一直在这里？在想事情，但没有想明白。想什么呢？我今天下山去了趟城镇，在临街的茶铺坐了一下午。为什么？我想去看看你拼了命也要守护的人间。看得如何？看了一下午，看到32对夫妻走过，牵手的很少，吵架的却有5对。
吃食摊上一共有123个顾客光顾，有9个孩子买了糖葫芦，10个老人进了药铺。旁边首饰铺的老板有点坏，同一款簪子，卖给前一个顾客60文，卖给后一个顾客却要90文。另一边还有一家赌坊，进进出出不少人，赢了出来的没几个，输光了被扔出来的却有3个。好，还有一个小贼，顺手摸走了别人的救命钱。街上路人来来往往，也没有见谁路见不平出手相助。谢雪晨，我觉得不只是你无聊，整个人间都很没意思。日复一日，为了几两碎银，忙忙碌碌，点头哈腰。所谓的海誓山盟，敌不过柴米油盐，多的是相看两厌。欲海无边，贪心难填，明知是坑，却还是要往里跳。好人不一定能寿终正寝，得享天伦；坏人也不一定会得到应有的报应。总之啊，世态炎凉，欺善怕恶，麻木的不敢清醒，清醒的未必会改过，改过的不一定会得到，得到的又忘了珍惜。这就是你半日得出的结论？人间无聊、冷漠，且平庸，且活该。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和南旭月在想什么，你们在明，暗族和朽仙阁在暗。若不反客为主，只能永远处于被动。所以，你们想借移交混沌珠之时，将敌人引来明处，是不是？是。这次来的是赤影，是3影中最狠辣的一个，很难对付。很难对付也得对付。谢雪晨。明日之后，仙盟就会安定了吗？不会。那人间会变好吗？也不会。那你为什么还是要往上冲？就让他们自生自灭不好吗？在你看来，人间一团糟乱，是不是？那还用说？在这糟乱之中，你就没看到一点希望？就那么一丁点儿，算什么破希望？有那一丁点，便不到放弃之时。就像当日我带你回雍雪城一样。你不是说过，想要离开暗域，过普通人的生活吗？正是因为我相信，所以才带你来了雍雪城。在这里，你可以像普通人一样生活，和他们一起修炼、玩乐，不用厮杀抢夺、毒花酿酒、枕刀而眠。相信，便有可能。穆玄灵，半日时光是看不懂人间的。以后若有机会，我带你去看真正的人间。10年前，10年后，你还真是一点儿都没变，一样傻到可以为了陌生人去死。谢雪晨，
有没有人跟你说过，你活得真的很理想？理想到让人想。想什么？谢雪晨，我想跟你去看真正的人间，但可惜，过了你的人间，我便没有以后了。罢了，这该死的人间，便再给他一次机会吧。走啦，明天见啊。谢雪晨，你是怎么了？竟然，他今天好像有些不对。罢了，明日之后再说吧。如果他愿意告诉我的话。人间，希望。谢雪晨，你想守的东西，我便替你守上一回。桑琪不肯告诉我赤影和朽仙阁所在，一定是对我有所提防。那就只能看明日了。赤影一定会行动，一旦锁定，我便找机会将他拿下。继任大典开始。家父仙逝后，仙盟无首，苍生难安。经由5大门派一致决定，由玄天门法剑尊者出任盟主之位。法剑尊者，请。法剑与上任盟主谢道成乃故交，深知谢盟主心怀天下苍生，为维护仙盟稳固，殚精竭虑。此后，法剑定当尽心竭力，继续以天下苍生为重，维护仙盟之威望，稳固仙盟。晚辈代表雍雪城，恭贺新任盟主。那就由晚辈为您开启筑塔封印，请随我来。
盟主只需将玉令安放其中，便可开启此法器，届时便可取得混沌珠。原本以为这座塔只是用来容纳混沌珠的，没想到这座塔本身就是一座法器。是。家父知道有人一直在觊觎混沌珠，是要让天下大乱。他为保混沌珠的安全，用尽毕生所学，将整座塔都化为了法器。师妹，快看，这就是混沌珠啊！我也是第一次见，好漂亮啊！真不愧是上古神物。混沌珠已出珠塔，敌手在岸窥伺，此地不宜久留。我等这便护送混沌珠回玄天门，入万年石窟保管，定不会有失。盟主莫急。南虚月。 诸位莫要惊慌，此乃9天垂云阵，是南庄主专为今日研制的阵法。无论是暗族，还是仙盟内奸，都逃不出去。谢城主，这是何意？当日我入万仙阵修补结界，却遭遇暗族提前设伏。家父法相至今于雍雪城闭关，却无声无息被杀身亡。镇明仙盟法相境的高层之中，有与暗族勾结的叛徒。 现如今暗族入侵，却怎么也找不出其所在。必定是有人助其藏匿，对方要的是混沌珠。就算之前按兵不动，今日也必会在场。还请盟主和玄天门诸位念诵炎咒，先助暗族。炎咒？那我的魔气？不，谢雪晨是故意的。 又玩阳谋，引蛇出洞。若放在暗域，也是个姓臧的。谢城主言之有理，不过前几日玄天门弟子已用炎咒大损，并未找到那暗族。如今再试，恐怕结果还是一样。这就是我请诸位聚集于此的原因。在珠塔之中，有家父设下的对峙暗族之心旨。南庄主以珠塔为阵眼。 开启9天垂云阵，可以将炎咒的力量增强数倍。还请盟主念诵炎咒。好。师爷，是小。 啊！
木姑娘。 我们几人之中，法剑尊者的道心最为稳固，万万没想到，竟会遭到你这暗族入侵。道心稳固，仙盟修道，总以为修为高便道心稳，错了，都错了。法剑心中有除魔执念，可他年事已高，便更加担心死前难偿夙愿。他越急于求成，道心就越乱。他自己已经意识到了这一点，可是已经来不及了。 他挡不住魔了。你以为控制了法剑尊者，便可以夺取混沌珠？法剑可有500年的修为，在座的除了你都不是他的对手。只可惜昔日的第一剑修，如今灵力不足40%。等我除掉你们这帮蠢货，再带走混沌珠不迟。 月辰，木姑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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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他体内怎会突然魔气异动？一念。 你没事。谢城主，师兄入魔，我无力阻拦。几位掌门应该可以对付师兄。谢城主，你灵力尚未恢复，还是先在珠塔内躲一躲吧。今日生死难料，大混沌珠绝对不能落入暗族之手。我先带混沌珠回玄天门，玄天门的万年石窟能阻隔邪祟，定能护混沌珠周全。 尊者是觉得此战仙盟必败，才会说出如此漏洞百出的话吗？谢城主，这是何意？当日是法剑尊者发现了暗族，让玄星率弟子以炎咒满城搜索，证明他那时并未入魔。以法剑尊者的修为，赤影想要成功附身。 绝非一时半刻可以成功，那么，便只有一种可能：当日有修为高深之人，自愿让赤影藏身，且在之后协助赤影。如今看来，就只有一念尊者你了。谢城主灵力尚未恢复，被你猜到，倒也无妨。你早就怀疑我了，并非如此。 是今日赤影的暴露，才让我联系剑后，有所推断。你猜的不错。前夜我与师兄论道，他发现了我的异常，但我早有准备，以法阵束缚住了他，让赤影偷袭，一点点控制师兄的心魔，整整1夜，方才成功附身。所以。 当日也是你开启双向法阵，放赤影入雍雪城的。是的，是你杀了我父亲。为何要杀他？你该知道，他即便是死，也不可能交出雍雪城御令的。但他死了。 盟主之位才会空出来。盟主之位，仅仅是因为盟主是我想让师兄当盟主。法剑尊者不愿意当，你就让赤影附身于他，待他答应。师兄若清醒，他绝不会答应做这个盟主。我只有用这个办法。谢城主当是明白人，今日仙盟已败，混沌珠亦在我手。 不如打开结界，还能换得一名。
尊者是觉得我惧死？不惧死，又何必与我说这么多？自然是为了让你多说一些。今日我既设下此局，又岂会用真的混沌珠？方才取混沌珠时，我提前准备了一道奇果。你以强光作为掩护，偷天换日，以假乱真。尊者或许不知，映秀山庄有一种灵珠，叫阳生珠。你该不会让所有人听到了我们的对话？猜来猜去，叛徒竟是一念。被你们知道又何妨？谢雪晨现在灵力不足4成，就凭你们几个，休想拦得住我！不要再浪费时间了，速战速决吧！爹娘，别过来！师父。山无障。这是法剑的绝学，山无障。山无障一出，无人能敌啊！